我今年99岁了，作为伯克希尔哈撒韦公司的副主席，我的银行账户里躺着几十亿美元。按照你们这代人肤浅的逻辑，我现在应该过着一种极其奢靡的生活。我应该住在比白宫还要大的宫殿里，每天出门换一辆不同颜色的顶级跑车，身后跟着一队像军队一样的仆人，吃着撒满金箔的牛排，甚至连呼吸的空气都应该是特供的。但是事实会让你大跌眼镜。如果你在奥马哈的街头碰到我，你只会看到一个穿着皱巴巴的旧西装，开着一辆极其普通的汽车，住在一栋住了60年的老房子里的倔老头。我的生活方式在某些所谓的时尚人士眼中简直寒酸得令人发指，甚至有人在背后偷偷叫我吝啬鬼芒格。对此我从不生气，我只是觉得他们很可怜，甚至很愚蠢，因为他们根本不懂什么是金钱的物理学，也不懂人性的生物学。他们所谓的富人生活，不过是好莱坞的编剧和麦迪逊大道的广告商联手编织的一个巨大的粉红色的充满了消费陷阱的牢笼。只要我不去剪断这些锁链，你们就会像笼子里的小白鼠一样，在那个叫做消费主义的巨大轮子上跑到死，却寸步未移。你们以为那是奔跑，其实那是自我毁灭。我这辈子最推崇的思维模型叫做反向思考，这是德国数学家雅克比教给我的智慧。他说，反过来想，总是反过来想。大多数人都在问，我怎样才能变得幸福？我怎样才能变得富有？我不这么问，我会问，是什么让我变得痛苦？是什么让我变得贫穷？如果你能找到那些让你贫穷、让你痛苦、让你陷入灾难的因素，然后像躲避瘟疫一样避开它们，那么剩下的自然就是幸福和财富。这听起来太简单了，对吧？但这恰恰是大多数人做不到的，因为人类的本能不是理性的，而是情绪化的。今天我要把我的反向消费清单彻底公开，这4样东西是我这辈子坚决不花1分钱的地方。这不仅仅是省钱，这是在避免愚蠢，这也是我能在90多岁依然保持头脑清醒、财富不断增长的秘密。如果你能把这4样东西从你的账单里划掉，我向你保证，哪怕你的收入没有立刻翻倍，你的人生质量也会发生质的飞跃。你将获得一种比金钱更宝贵的东西，不被收割的自由。让我们来谈谈第一种，也是人类历史上最昂贵、最愚蠢的税收，我把它称为面子税。这是一种极其荒谬的税收，因为它不是政府强制征收的，而是你们自愿缴纳的，而且是争先恐后的缴纳。看看现在的世界，简直是一场疯狂的马戏团表演。我看到那些年薪刚刚达到6位数的年轻人，背着高额的信用卡债务，也要买那个印着巨大商标的皮包。我看到那些住在狭窄出租屋里的中产阶级，为了所谓的体面，去贷款买一辆一旦开出销售店就贬值20%的豪车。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如果我问你们，你们会告诉我，这是为了生活品质，是为了奖励自己。别骗自己了，也别想骗我这个老头子。这根本不是为了生活品质，这是为了向一群你根本不在乎，也根本不在乎你的人发送一个虚假的信号。在心理学上，这叫做社会认同倾向的病态延伸。人类在进化的过程中，为了生存必须融入集体。如果你被部落排斥，就意味着死亡。所以我们的基因里刻着一种恐惧，恐惧落后，恐惧被看不起。但是现代商业社会利用了这种原始的恐惧，他们把这种恐惧包装成了时尚。他们告诉你，
如果不买这个东西，你就不是精英；如果不拥有那个东西，你就没有社会地位。于是你们开始购买昂贵的物品，试图购买别人的尊重和羡慕。这里有一个极其荒谬的悖论，我称之为豪车悖论。当你开着一辆价值不菲的红色跑车在街上轰鸣而过时，你看着路人的眼神，你以为他们在想，哇，开车的那个人真酷，真成功，我好崇拜他。大错特错，路人的脑子里只有一件事，哇，如果我开那辆车，我会显得多酷。没人看你，你是透明的，在他们眼里，你只是那堆昂贵废铁的司机，甚至是那辆车的附属品。你花光了积蓄，背上了债务，试图购买别人的嫉妒，结果你只买到了别人的欲望。更糟糕的是，你激发了人性中最丑陋的一面，嫉妒。嫉妒是唯一一种你从中得不到任何快乐的罪恶。如果你在吃饭、喝酒、做爱，你还能得到快乐，但嫉妒，那纯粹是自找的痛苦。听着，沃伦、巴菲特和我们从不需要通过手表、车子或者衣服来证明我们是谁。沃伦那辆破车开了多少年了，我都数不清。我们也从不住在只有傻瓜才住的所谓亿万富翁大道上。如果你需要外部的积分卡来证明你的价值，那说明你的内部积分卡是零。这种为了面子而进行的消费，在财务上就是自杀。你想想看，当你买入一个奢侈品时，你实际上是在做什么？你是在把能够生钱的资产换成了只会吸血的负债。如果你花5万美元买了一辆车，5年后它可能只值1万美元。这中间蒸发的4万美元，再加上如果你把这笔钱投资到优秀公司所能产生的复利收益，这笔账算下来简直是天文数字。你是在做空你自己的未来，而且这种行为会让你陷入一个叫做狄德罗效应的死循环。法国哲学家狄德罗因为收到了一件华丽的长袍，结果发现家里的旧家具配不上这件长袍，于是换了家具。换了家具发现房子太旧，于是换了房子，最后他破产了。这也是现代中产阶级的通病。你买了一个名牌包，就得买双好鞋去配它。买了鞋，觉得不能挤地铁，得买车。买了车，觉得小区档次不够，得换房。每一步升级都是在给你的财务棺材钉上一颗钉子。所以反过来想，如果这件东西不能发朋友圈，如果没有任何人知道你拥有它，如果它上面没有任何商标，你还会买吗？如果答案是不，那就把你的钱包锁死，因为那不是你的需求，那是商家的陷阱，是社会的规训，是你虚荣心的税单。把这笔钱省下来，把它变成你的士兵，投入到股市，投入到真正的资产里。等你老了，你会发现那种看着账户余额不断上涨的隐形富豪的感觉，比穿着名牌挤地铁的显性贫穷要爽1万倍。第二种我绝对不碰的，是那些打着爱自己旗号的伪精致生活方式，我称之为生活方式税。现在的年轻人被一种很可怕的观念洗脑了，这种观念告诉你们，如果你爱自己，你就要给自己买最好的。于是你们开始追求那种在社交媒体上看起来很完美的生活，每天早上一杯30块钱的咖啡，周末去吃一顿500块的早午餐，办一张几千块却很少去的健身卡，买一堆只用过一次的厨房小家电。你们觉得这是在投资自己，是在提升生活质量，但我告诉你们，这不是投资，这是浪费。这是商家为了掏空你们的钱包而编造出来的谎言。我和沃伦·巴菲特开会的时候，
我们喝的是超市里买的几块钱一罐的可乐，我们吃的是最普通的汉堡和三明治。这不代表我们不懂得享受，这代表我们懂得计算价值，更懂得计算机会成本。你们很多人可能觉得一杯咖啡30块钱，这有什么大不了的？我月薪2万，难道喝不起吗？这正是大多数人无法致富的原因，他们不懂复利的魔力。爱因斯坦说过，复利是世界第8大奇迹，但复利有正向的，也有反向的。你每天喝掉的那杯30块钱的咖啡，在你眼里只是30块，但在我眼里，那是你未来几万美元的财富种子。如果你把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钱放入一个长期复利的模型中，30年后它就是一笔巨款。这不仅仅是钱的问题，这是习惯的问题，这是你是否能够延迟满足的问题。财富的积累往往不是靠几次巨大的暴利，而是靠无数次微小的正确的决定累积而成的。复利的第一条原则是，除非万不得已，永远不要打断它。当你为了这些琐碎的及时的满足感而不断掏钱时，你就是在不断地打断你的财富复利曲线。更深层次的问题在于心理学上的享乐适应，这是一种生物学机制。当你买了一个昂贵的香薰，或者去了一家高级餐厅，你获得了一瞬间的多巴胺分泌，你感到快乐，但这种快感会迅速消退，你会习惯它。下一次你需要更强烈的刺激，更昂贵的商品，才能获得同样的满足感。这就好比吸毒，剂量必须越来越大。这就是享乐跑步机。你在上面跑得气喘吁吁，拼命工作赚钱来维持这种高消费，但实际上你的幸福感并没有提升，你只是在原地踏步，甚至在倒退。真正的精致不是靠花钱堆砌出来的。我看过太多家里堆满昂贵垃圾的人，他们的精神世界一片荒芜。真正的精致是一种对生活的掌控力，是你把家里收拾得干干净净，即使家具很旧，是你给自己做一顿健康的饭菜，而不是点昂贵的外卖，是你读一本好书，是你在阳光下散步，是你和家人深入的交谈。这些东西都不贵，甚至免费，但这些才是真正的生活。现在的消费主义陷阱就是让你失去了这种感知简单快乐的能力，它让你觉得只有花钱买来的快乐才是快乐，只有贴着价格标签的商品才有价值。这是一种病。如果你想变富，你必须治好这种病。你必须学会对那些伪精致说不。当你想买一个昂贵的香薰蜡烛时，问问自己，开窗通风是不是更自然？当你想去网红餐厅打卡时，问问自己，家里的饭菜是不是更健康？当你想买那件只流行一季的衣服时，问问自己，经典的款式是不是更耐穿？拒绝生活方式税不是让你过苦行僧的生活，而是让你戒掉被商家定义的幸福。把这些钱省下来，不要把你的钱变成商家财务报表上的利润，要把你的钱变成你自己账户上的资产。第三个我要狠狠批判的是那些承诺让你快速成功的昂贵课程，也就是所谓的知识付费。这可能是现代社会最大的谎言之一。在这个时代，每个人都很焦虑。你看着同龄人升职加薪，看着别人在网上晒出的高额收益，你觉得自己落后了，你觉得自己不够优秀。这时候就会有一群所谓的导师跳出来，他们穿着笔挺的西装，站在租赁来的豪车旁边，对着镜头告诉你，只要你买了他这套9999元的课程，你就能掌握财富密码，你就能在1个月内实现财务自由，你就能成为人生赢家。
他们卖的不是知识，他们卖的是一种幻觉，是治疗你焦虑的安慰剂。这让我想起了那个关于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普朗克的著名故事。普朗克获奖后到处巡回演讲，他的司机每天坐在台下听得滚瓜烂熟。有一天，司机对普朗克说：“教授，这套词我都背下来了，下一站慕尼黑，让我戴上你的帽子去讲吧。你坐在台下当司机休息一下。”普朗克觉得很有趣，就答应了。于是司机上台，讲得完美无缺，连停顿和手势都一模一样。直到台下有一位物理学家提了一个非常刁钻的专业问题，司机愣住了，但他反应很快，他不屑地说：“我真没想到，在慕尼黑这么先进的城市，竟然有人问这么简单的问题。为了证明这个问题有多简单，我决定让我的司机来回答。现在的市场上充斥着这种司机知识，那些在短视频里大喊大叫教你如何月入百万的导师，他们大多只是背下了几个名词的司机。如果他们的发财方法真的有效，他们为什么不自己躲在家里闷声发大财，却要费尽口舌来赚你那几千块的学费？只要看到有人在推销快速致富的秘诀，我就知道他在撒谎，或者他是个傻瓜。我会立刻捂紧我的口袋走开。你买了这些课，利用碎片时间听完了，觉得自己学到了，实际上你只是把别人的二手信息，甚至是被歪曲的信息吞进了肚子里，根本没有消化。你获得了一种虚假的能力圈，你以为你懂了，这比无知更可怕。因为这种错觉会让你在投资市场上做出极其愚蠢的决策，最终亏得血本无归。真正的知识从来都不是速成的。我这辈子读过几千本书，但我从来没有花钱上过这种速成班。本杰明、富兰克林、亚当·斯密、爱因斯坦、凯恩斯，这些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大脑，把他们一生的智慧都浓缩在那些几十块钱一本的经典书籍里。只要花几十块钱，你就能和人类历史上最聪明的人进行跨越时空的对话。这才是世界上性价比最高的投资。可是大多数人不愿意看书，他们觉得看书太慢了，太累了，太枯燥了。他们宁愿花几千块钱去听一个所谓的导师给你讲几个笑话。这就好比你想练出肌肉，但你不愿意去举铁，而是花大价钱雇了一个人，让他替你举铁，然后你在旁边看着，希望能长出肌肉来。这不是很可笑吗？学习是一种生理过程，它必然伴随着痛苦。你需要去啃那些难懂的理论，你需要去思考，去实践，去犯错，去构建自己的思维模型。这个过程没有任何人可以替代你完成。所以把买那些昂贵课程的钱省下来，去买几本经典的传记，去读一读公司的年度报告，甚至去买一份优质的商业报刊订阅。你要戒掉那种想要速成的贪婪心理，承认自己无知，承认学习是一个漫长的过程。把屁股坐稳了，把书读进去，这就是我给你们的建议。当你的脑子里装满了普世智慧，你就再也不会被那些镰刀收割。最后，第四种我绝不花1分钱的地方，是那些低质量的社交活动，以及那些只能带来短暂快感的娱乐。很多人觉得社交是投资，多认识一个人就多一条路，于是他们热衷于参加各种饭局，在酒桌上推杯换盏，称兄道弟。他们为了合群，经常请客、吃饭、送礼、随份子。他们以为这是在积累人脉，是在为未来铺路。但我告诉你，99%的社交都是无效的。你通过吃吃喝喝认识的朋友，在你遇到真正的困难时，
能帮上忙的寥寥无几。在利益面前，这些酒肉朋友跑得比谁都快。人脉的本质不是你认识谁，而是你是谁。人脉是价值交换。如果你自己没有价值，你认识再多的大佬也没用，你只是他们通讯录里的一个名字，甚至是一个随时可以删除的数据垃圾。如果你想得到某样东西，最可靠的办法就是让自己配得上它。这是黄金法则。我和沃伦·巴菲特的友谊维持了60多年，我们从来不需要通过送礼、请客来维持关系，我们靠的是共同的价值观，是对彼此智慧的欣赏，是那种坐在一起就算不说话也不会尴尬的默契。这种高质量的关系是不需要花钱去买的。相反，那些需要你花钱去维系的关系本身就是脆弱的，甚至是虚伪的。当你把钱花在这些无效社交上时，你不仅损失了金钱，更可怕的是你损失了你的时间。时间是比金钱更稀缺的资源。你本来可以用这些时间来读书，来思考，来陪伴家人，来提升自己的核心竞争力，但你把它们浪费在了毫无意义的寒暄和吹牛上。这是一种双重的浪费。除了无效社交，还有一种更普遍的消费，我称之为垃圾快乐税。比如去酒吧买醉，去赌场赌博，或者是沉迷于那些充满感官刺激的娱乐场所。这些消费能给你带来短暂的快感。酒精、赌博、声色犬马，这些东西会刺激你的大脑瞬间分泌大量的多巴胺，让你觉得自己活在天堂。但是这种快感是廉价的，也是有毒的。它会让你上瘾，它会破坏你大脑的奖励机制，让你越来越难以忍受平淡的生活，让你无法专注做那些需要长期投入的难事。它会让你为了追求下一次更强烈的刺激而不断加大投入，最后你不仅掏空了身体，也掏空了钱包。真正的快乐应该是宁静的，是持久的。它来自于你攻克了一个难题后的成就感，来自于你读完一本好书后的充实感，来自于你和家人共度时光的温馨感。我这辈子最喜欢的娱乐活动就是读书，一本书才几十块钱，却能给我带来几天的快乐，甚至一生的启发。我也喜欢打桥牌，这是一项需要智力投入的游戏，它让我保持大脑的敏锐。这些都不贵，但它们让我感到真正的满足。如果你想变富，你必须学会区分什么是垃圾快乐，什么是高级快乐。你必须学会享受孤独。当你不再需要通过热闹的社交来证明自己的存在感，不再需要通过感官刺激来麻痹自己的神经时，你就拥有了一种强大的力量。你可以把那些省下来的钱和时间全部投入到那些真正重要的事情上。你可以去建立你的资产，去打磨你的技能，去构建你真正的护城河。你会发现，当你变得越来越优秀，越来越有钱的时候，那些曾经需要你花钱去讨好的人，反而会主动来找你。这就是人生的真相。好了，我们已经详细解构了这4张昂贵的账单：面子税、生活方式税、智商税和垃圾快乐税。现在你可能已经有些明白了，为什么我虽然有钱，却依然过着如此简单的生活。因为我知道，财富的积累不仅仅是开源，更是节流。但这不仅仅是关于省钱，而是关于如何把资源配置到效用最大的地方。在这个充满诱惑的世界里，只有那些能够坚守原则，拒绝被收割的人，才能走到最后。在文章的最后，我想告诉你，当你把这4样东西都戒掉之后，
你将获得一种怎样的人生？你可能会问，查理，如果我不花钱，那我赚钱还有什么意义呢？难道我赚钱就是为了当一个守财奴，为了看着银行账户里的数字变大吗？当然不是。我之所以让你省下这些钱，不是为了让你变得吝啬，而是为了让你拥有一样东西。这样东西比豪车、名表、大房子都要珍贵10000倍，它叫做选择权，或者用一句更通俗的话说，这叫做随时离开的底气。当你不再为了面子而背负债务，你就不需要为了高薪而去忍受一份你讨厌的工作，也不需要忍受那个愚蠢的老板。你可以随时把辞职信甩在桌子上，然后转身离开，去做你真正想做的事情。因为你有积蓄，你没有负债，你不需要看任何人的脸色。当你不再为了伪精致而透支，你就不需要看银行的脸色。你可以在经济危机来临的时候安然入睡，而不需要担心下个月的房贷怎么还。你知道你的堡垒坚不可摧。当你不再为了焦虑而付费，你就能拥有独立思考的能力。你不会被那些贩卖焦虑的人收割，你会按照自己的节奏去成长，去发现真正的机会。当你不再为了无效社交而浪费时间，你就能拥有高质量的陪伴。你可以把时间花在真正爱你的人身上，花在真正能让你快乐的事情上。这就是不被收割的自由。真正的富有不是你拥有多少东西，而是你拥有多少不被他人掌控的时间。年轻时我也曾以为财富就是拥有更多，但活到了99岁，我终于明白，财富的本质其实是拥有更少，拥有更少的欲望，拥有更少的羁绊，拥有更少的恐惧。当我坐在我不豪华的房子里，穿着我那件旧西装，读着一本几十年前的老书时，我感到无比的富足，因为我知道，这一切都是我主动选择的，而不是被消费主义裹挟的。我没有把钱花在那些虚无缥缈的面子上，我把钱花在了能够产生复利的地方，花在了能够让我变得更聪明、更自由的地方。这就是我，查理·芒格给年轻人的最后忠告：不要被这个世界的喧嚣所迷惑，不要被那些光鲜亮丽的广告所欺骗，勇敢地做一个不合群的人。当别人在炫耀新车时，你默默地攒钱；当别人在追求网红打卡时，你静静地读书；当别人在焦虑地寻找捷径时，你耐心地打磨自己。这听起来很笨、很慢、很无聊，但相信我，这是一条通往真正自由的捷径。当你到了我这个年纪，回首往事，你会发现那些你没有花掉的钱，那些你没有浪费的时间，最终都变成了你人生中最坚实的铠甲。他们保护了你的尊严，支撑了你的梦想，让你在这个残酷的世界里活得像一个真正的赢家。长寿和财富的秘诀其实只有2个词：耐心和理性。去变得更聪明，去变得更富有，但最重要的是去变得更自由。反过来想，总是反过来想。